古天樂和萱萱發 CP 福利了，兩人首次合唱新歌，吳介為親嘴掀起高潮。據港媒報道，該歌曲發布於4月26日，曲名《無時空之戀》，背景設定類似於《尋情記》，兩人在錯過彼此後再次相遇，宿命論讓二人緊緊相依在一起，然後沒有任何借位和替身，兩人嘴對嘴親下去，要不是旁邊有歌詞的話，還以為兩人是官宣了呢。另外，林峰甘當背景板，上演虐心三角戀，兩人近期因為《尋情記》上映而形影不離。從2001年傳緋聞至今25年，兩人一直處於戀人未滿的狀態。萱萱曾表示，兩人私下關係很好，但不是對方的菜。其實娛樂圈類似的例子非常多，如張國榮和梅艷芳，還有小李子和溫斯萊特，都是超越愛情的摯友。其實我哋兩個識咗30幾年啦，拍好多電視劇啦，電影又有拍過啦。我哋第一次合唱啊，我哋又創下咗我哋嘅第一次啊！